祝他们走上红地毯，人生的道路顺风平安。我的媳妇吧，当初跟她的爸爸谈的时候，谈到说你要她什么嫁妆，她都不要，只要给她一个全数的喜宴，来让她达成心愿。新北金山老字号海鲜餐厅破天荒办全素喜宴，原来餐厅老板就是新娘的爸爸，舒食婚宴是新人的坚持。孩子们在整个慈济的熏陶下，我觉得非常棒的一点，就是因为茹素的话，上人也是在推这个工作，那减少一些有情有泪的那些动物被宰杀。席开75桌，12道料理由新娘的叔叔操刀，摆盘承袭餐厅的海派，食材全天然，坚持不用半成品。料理就是啊，主人伊就是好师傅。那也希望说今天所有各位亲朋好友、各位贵宾，能够品尝一下我们这一场由荤转素的素食婚宴料理，啊，也能够品尝到最新鲜啊，而且是最圆满的一场婚宴。第一次吃全素的喜宴，然后吃完觉得身体都没有负担，很轻松，而且出乎意料，我觉得素食的菜色很多元，然后也很美味，让我们能够享受到这个素食的美味，还有让我们得到这个护身的一个功德，非常开心。不需酒酣耳热，也能宾主尽欢，新人的终身大事了却心愿。